任何在选举活动期间的违规的事件，都会先交由地方的选委会来进行调查，把调查的结果送到中央选委会来之后，那我们会依法来审议，啊，这是一般的作业程序。那我们对个案啊，因为还没有事实的调查，有任何的评论，这是第一点。那第二点就是，在投票当日是不得为任何候选人的进驻选举活动啊。那如果说啊，有民众啊，或者是助选员啊，或者是甚至于这个候选人本身啊，他们穿戴或者是携带物品，和这个穿戴的物品、携带的物品啊，上面有候选人的号次啦、印章啦、图案啦，足以识别的啊，任何的这个标识的时候，那就会很可能会被认为是一种进驻选的行为，那这个是违反这个法的规定。我们在查证事实之后，会依法来处理。那刚刚您另外提到的一个问题啊，是就个案啊，就个案啊，有在投票上面这个显现出这个候选人的图样等等这个。那如果就这个个案来讲的话啊，它一般客观会认定是一种助选的行为啊。我们奉劝啊，我们也希望大家都能够遵守法律相关的规定啊，不要心存侥幸啊。其实啊，法律的规定是相当的严谨啊。那任何违规的行为啊，都会被举报，那这个检调机关啊，他们也会依法来承担。好，哦，这个要看个案来做认定啊，要看个案来做认定。不同的状况、不同的情景之下，那是否构成进驻选，我们必须就个案认定。